叫我走开。我今天去看眼科了，你看他脸长，我明明就要补它了。哇，它这个加速超猛！怎么样？我就买普通版的。啊，你弄我那个。我才不要那个普通版。我们现在在地下街，真的要吗？真的要吗？对，我在叫。不是啦，我真的很紧张。哎，这家还没问过。没有。不要。但我的感觉好像都没有那一间优惠。我们刚刚问了很多间，就是那个 Switch OLED 版的有没有什么优惠？我们问几间，3、4间。好紧张哦！为什么这个比我买手机还紧张？叫。而且我们本来打算礼拜6才要买，今天才礼拜4。正所谓计划赶不上变化，真的要买吗？哦，对，我今天去看眼科了，然后他说我长针眼，而且2只眼睛好像都长针眼。那你要先问他有不会刷 Apple Pay 啊？我没带现金。好的，我也没带卡，我只有 Apple Pay。好恐怖哦！钱包说不出话了。到底谁是喷墨鱼？有完没完？哎，我要第4了，太可恶了！怎么可能？等下。哎，你干嘛退出？我都还没玩完。单挑。哎，可以刷。快！没办法帮你选东西好不好？我又没有帮你按。少装。哎，你刚刚帮我按。我以为。哦，它这个是按 A 才可以填进去。啊，该不是知道了？不是，这太难了吧？哦，然后这个气球是我们的生命。是吗？对，是。你好的。我也才少你1颗而已。哎，你看我就这样躲在角落，我躲在角落。哎，有一个被我击中了，剩10秒，不要！哎，这好好玩哦。没有，这里射3。你最后一名。你看我在这边，在最后一名。到底为什么有人玩游戏可以玩那么烂？哇，他这个加速超猛！哇，我第1名！哎，有我第1名！下一场。不要啦。Hello， 大家又到了我休息的时间了。然后呢，因为今天其实没有安排什么事情，我原本打算今天就好好在家里休息，因为其实前阵子有点小忙，就是感觉都没有什么休息到。但是因为我前几天不是买那个 Switch 嘛，然后呢，反正我男朋友就一直看我玩，然后他自己也想要了，我们就讨论一下之后，就决定买那个 Switch Lite 给他，就是不能接电视的，因为他在家里也没有那么常要接电视。然后 Switch Lite 现在2手的也比较便宜，所以我们就想说，那就反正我有一台主机的可以接电视，然后就买给他一台 Lite。所以今天晚上我要去面交，然后我想说，好吧，那等一下可能可以去咖啡厅剪个影片，因为我就是最近小忙嘛，然后一直到现在稍微比较不忙了，但是因为我又入手了 Switch， 然后又有动森，我真的是
迷上动森了。大家都红多久了，我才在迷。前几天我买了那个 Alice 老师的腮红液，然后我是跟 Oprah 的团，第一个。我有试在手上，我还没有用在脸上过。我们等一下可能可以一起来用用看。然后我买的色号是3号跟5号，其实它颜色真的好难选，因为你知道每个都想要，所以就很难选。他有送我一把腮红刷，我看 Oprah 的影片，他说这个腮红刷一定要，我等一下就想要来试试看。后来我就去拿我在 New Balance 买的那个。它算是托特包吧，在这边，其实我一直在找托特包，找好久。我就是一直很想要一个很好看的，然后又是那种3天2夜啊，可以带出去玩。然后我觉得它的容量真的是有够大，有够大，然后长这样子，很漂亮哦。它这个定价是880，我觉得它这个。2天1夜、3天2夜应该差不多。你可能要再加一个后背包，如果跟我一样东西比较多的。然后大家如果想要知道它的型号的话，可以给你们看一下。大家记得截图啊！我是在中山的南西的星光3月，中山的南西的星光3月就是南西馆的星光3月，然后是。在成品旁边那一间应该是1馆，然后8楼，对我在那一间，但是那一间你们可能要问他一下，因为他要调货。然后呢，因为之前我在 IG 的那个限动看到 Kelly 就是分享了一间网拍，然后我就被他们裙子烧到了，我们一起来开箱，我都就是为了跟你们一起开箱，所以就放了几天。我买了一件黑色的裙子，哇，这个也太有质感了吧！然后他们有送我一个像这样子的小包包，它应该算是就是那种，它不算是帆布包，它比较像是那种环保，它比较像是大家出去买东西。然后可以折的小小的放在小包包里面，就是当环保袋那种。就它的材质不是帆布的，然后我觉得其实也蛮漂亮的，就是稍微买个东西这样子背起来也很漂亮。主角就是它，但我买的尺寸是 M， 我不确定我穿不穿得下，我来换换看，因为它有 M 跟 L。然后这个是他们自定款的洋装，我来试试看。好的，我回来了。我穿下了，但是它是没有办法让我吃饱可以穿的一件洋装，因为就是它的那个屁股啊跟腰都是收的还蛮，就是有线条的那一种。你们看一下。反正现在冬天。我努力一下，搞不好夏天可以穿。其实这样也是可以穿的，但是就没有办法吃东西。然后跟你们说，我最近用到一个让皮肤变很好的东西。你们看我现在皮肤是不是很好？因为我昨天晚上才刚用完它，但是因为我才用大概不到5次吧。所以我还是要再试用看看，然后再跟你们说。但是我觉得我皮肤变好，我觉得好开心哦。没有，因为那个东西其实它的定价有点稍微高一点，然后我一直想要让皮肤亮晶晶、亮晶晶，我就一直在找可以让皮肤亮晶晶的东西，然后就刚好看到有人分享它，然后我就犹豫了大概可能有没有1个礼拜，应该有。犹豫了好久才下定决心要买它，结果买来之后真的很赞，很赞。之后再等我试用一下，然后再跟你们分享，大家一起皮肤变得亮晶晶。跟你们说一件很重要的事，我的针眼好了，但是因为我现在还是不太敢戴眼镜，但是我今天出去我想要戴。给你们看我前几天在虾皮上面买的一个我觉得很好用的小物，然后它是因为现在包裹不是很多嘛，它是可以
划掉你名字的，就像这样子。但是它有一个缺点，就是它的墨水非常的臭，但是它很便宜，然后我觉得又很好用。因为像之前我们家真的是太会网购了，我姐、我妈，我们3个真的是都会网购，然后就觉得这个真的是买了就很方便，因为你就不用再把你的上面的资料撕掉，这个很便宜，大家在虾皮上面打，什么包裹乱码还是什么的，我再把我的链接放在下面好了，大家可以点进去看。然后它这一头是这个乱码的墨水嘛，然后这一头它算是一个就是小小的塑胶刀片，虽然说我还是比较用的习惯美工刀，但我觉得这个就是抹黑马后，我要来煮饭吃，我好饿。我们家好像没有蒜头了，没有蒜头没关系，我有我妈煮的竹笋鸡汤，赞！你们知道空空瓶每次都会被我妈丢掉，我就要再从垃圾桶捡回来。非常快速又简单的午餐完成了，这看起来虽然很不好吃，但它其实很好吃。然后这是我妈煮的，超赞！我很喜欢喝我妈煮的这个竹笋汤。然后呢，我目前买的淘宝的婴儿的东西，我都觉得质感很好。我买了一些好的毛帽。我的邻居有家了耶！我的邻居有家了。他的家比我的家好，为什么？谁啦？我们就看看另外一个邻居有没有家了。为什么他的家比我的家好？项链断掉了，然后我们顺便要买秋季的衣服，完蛋了，完蛋了！然后今天是平日，就是黄蜂，对，就拿一下。我明明就拿那个补充网了。跟你们哦。这样子，好，就先这样啦。好吧，我们去做药吃吧。现在吃完。我明明就要补它了，居然没补到，可恶！好，现在1:20，我玩到1:30，然后我去洗碗。要2个月。你们看，这是我跟你们说，就是我一开始，就是反正最一开始设定的时候没有设定到我的脸，所以我大概玩了2天之后吧，我终于拿到那个墨镜子了，所以把自己变成这样，根本跟我长得超不像。我们来看一下礼物。贝雷帽，哇，好可爱哟，好可爱哟！你们看我，好可爱哟，拍一张。好可爱哟！我刚刚下午呢都在用影片，然后现在就只剩加个片头的音乐，然后做一下封面，就可以上传影片了。基本上都剪得差不多了，耶！我可以跟他说我没有游戏片。我们在停车场的，他叫我不要再坐电梯了。我刚刚去全家买这个，我本来想吃巧克力的，没了，但这个也还蛮好吃的。我们要去那边，这个捷运站面交这个。啊，嘿，突然叫我走开。滚！
看，这是宝可梦的，买给他的。真的不懂。这个人好亮。还没有，它有一个那个可以过去的地方，是什么意思？是啊，是3楼到2楼地图。不是啊，不是这里。还是我们要问一下？不要。不吃了。我们这去天好运的。好吧，要直接吃天好运了。有卡丁。我们进来了，第一次吃，他们这样听得到吗？被打，自己被打到。我等下用给你看。哇，这是新的吗？不是。你看它里面的糖。很有那个我不要你，很有那个我给你吃的月饼的感觉。我觉得很好吃，好粗。你吃。哦。你根本就要自己吃。你很没良心哎！唉，好累。都120。超大的，好可爱哦！这个有小的，我也这样觉得。嘿，噔噔。